停掉铠甲！响啊，很响啊！我的发，不是奥飞，你们是连效果音效都懒得找人做吗？还有这个霹雳雷霆刀玩具，这应该是你们的官方正式宣传广告吧？就为什么这时候了，这玩具的音效还要用 AI 配音啊？波动第一次100万伏特，波动第二次1000万伏特，就请问是因为最终音效还没确定呢，还是因为音效涉及了什么剧情里的重要内容吗？这些语音的100万伏特和1000万伏特出来，给我听的差点没绷住。100万伏特，100万伏特，100万伏特啊！所以你们这些玩具宣传视频敢是用剪映剪出来的？然后腰带音效也是很抽象，弹幕一堆说熊二配音的，属实给我整笑了。那旁白的语气都比音效的配音有气势。停药！ Jupiter Power 雷星阵，停调动 Thunderbolt 停掉铠甲！铠甲合体。 Thunder Fighting 啊，中英文混用是没问题，但是不至于最关键的铠甲合体还没最后那句 Thunder Fighting 有气势啊！铠甲合体。Thunder Fighting 铠甲合体这句话还是铠甲系列变身的精髓台词吧？前面那么大一段音效被封印卡了一句铠甲合体爆杀，我是没想到的。铠甲合体。既然如此，就别怪我恶创音效了。